院长还有与会的嘉宾，今天早安。我非常荣幸能够赢得第二次，特别是第二次再次的赢得这个奖项，也代表了中研院对于田野工作以及民族志书写的肯定。这个对于社会科学或者是我都是意义重大。这是我得奖的专书，那今年已经把它翻译成中文的翻译出来。我第一次得奖的时候是在7年前，那个时候呢是由黄副院长为我颁奖的。对我这是第一次的 shock， 第一次的惊讶，但是却是一样意义深厚。那在3年之后呢，我将这本书翻译成中文。这本书现在已经成为台湾民间宗教的某一种入门书了。那我相信这个专书奖的荣耀一定是帮忙很大，所以它的销售还蛮不错的。那这本不过对于我而言，这本书的意义更在于当我把这本书送给我田野的人的时候，他把它放在神坛上，大家可以看到这本书的位置在哪里啊，可以看一下吧。好，所以呢它的这个神坛最上方呢是放着神像，然后第二列是放着贡品，所以我的书就在贡品的列里面，所以我第一次感到学术研究的神圣性，让我之后呢在做学术研究必须要，也提醒我必须要兢兢业业。那么我为什么会开始研究马祖呢？那是因为我第一本书是以台湾本岛为主的，对于离岛比较少关注，还有我在美国跟美国的学界互动的经验里面，他们对于怎么样把台湾放在一个区域的角落就是脉络里面来思考是很重视的，所以我觉得如果有机会，我一定要把握这样的一个时机，到台湾以外的地方去做研究。那另外我的第一本书是聚焦在宗教这个独特的专题上，如果有机会我想要像人类学家一样做一个所谓的全貌观，就是 holistic research。 那刚好在2007年的时候，我应邀到马祖，就是他们在举办一个妈祖在马祖的会议，其实也就是解除战地政务时期的马祖他们要怎么样迈向未来的这个挑战，所以他们就请了学者到那里。大家可以看到他们是处在中国跟台湾之间，困惑于他们要怎么样往下一步走，往未来走。那所以呢，我在那次会议里面就发现他们怎么样把早期的军事战地时期的指挥官所留下来的一个石碑发展成为一个妈祖的升天地这样的一个传说。那这个石碑里面就提到妈祖的尸身是从莆田飘到马祖这个地方葬在这里的，所以呢这当然不可能是真的，但是当地人就把这样的一个传说发扬光大，所以在我做田野的时候，这个妈祖巨神像就立起来了，而且它是面对着莆田，那目的就是提醒台湾的乡客或是中国的乡客不要只到马祖的出生地，也要来到妈祖的升天地来朝圣。那另外我发现我在那一次的会议里面，我到了北干秦立村，那我觉得这真是中华民国或者是台湾整个台湾大台湾地区最美丽的一个地方。那他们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建筑现在还是这个样子，他们整个聚落保存起来，然后呢强调他们的闽东的风格。大家知道台湾是比较是闽南的渊源，所以呢他透过这样的一个方式呢在吸引着台湾的观光客到这里来。大家如果做学术厌倦了疲乏了，都可以到这里来度假，夏天可以看蓝眼泪，冬天可以感觉那种萧瑟孤独的感受。那另外大家都知道在战地政务时期，马祖是必须要以军事补给舰来往台湾，通常甚至要到18个小时。那解除战地政务之后，他们到日本买了这个二手的船，来往台马之间还是要9个小时，所以他们心中一直希望能够有机会买这艘3体快轮，它可以3个小时就穿越黑水沟。但是因为国家的经费有限，所以这样的一个计划或是这样的一个梦想还是没有实现。
后来他们就认为，好，那既然国家不资助我们，那我们就跟国外的资本家合作好了。所以他们就跟国外的资本家合作，希望能够建立亚洲地中海博弈度假村，那然后进行博弈公投，果然就通过了。对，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他有一系列的梦想，或者是在追求着他们的下一步要怎么走。所以呢，从2007年开始十几年，我多次造访马祖，调查工作非常仰赖马祖人的帮助才能够顺利进行。我由衷的感谢我曾经拜访过的马祖人，谢谢他们的接纳以及分享，还有教导我许多马祖的知识。其中我最感谢的是收养我的家庭，也就是林一水、曹福金夫妇一家，刚好我们都姓林，所以呢，很快的，他们就把我当成是他的女儿，以及牛角村的村长曹尔兰先生，在马祖田野中，他们给我最大的支持以及最温暖的情感。这本书能够完成，也来自我的家人、母亲以及二哥的照顾，还有郑依依学姐，当然还有刘苑如教授，他坐在后面的鼓励。他们今天都来到了现场，他们总是在我来回马祖、台湾与美国之间，或者是徘徊于失落以及犹豫之时，给我最充足的力量。所以我在2021年呢，写出了这本书《Island Fantasia》岛屿幻想曲。这本书有三个主题，第一个主题呢是探讨脱离军事统治后马祖想象主体如何形成；第二个是个人想象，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想象，然后他们怎么样透过不同的媒介触及他人，形成共同想象。那第三个当然是最重要的，就是从个人到集体，从个人到社会，这个转换的过程是如何发生的。那我的书有三个部分，第一个部分谈的是马祖的历史。那马祖跟我们的历史非常不同，他们以海盗著名。那马祖的北竿岛上就有一个很著名的海盗的建筑，呈现着他们跟我们不同的历史。那第二章谈一谈他们很重要的爱恨交织的前线战地，他们对军人的统治其实有非常复杂的情感，绝对不是单面的爱或者是恨。那在第一部里面其实就是讨论这个过程。那第二部分是谈想象的技术，也就是在这样的一个边缘的小岛，数位科技的来到怎么样整个改变了，就是 reform 这个思乡舞蹈的情境。那最后就是在讨论他们怎么样共同面对未来，做一个又一个的尝试。所以亚洲地中海就在它的最后一章。那整本书呢是以第六章网路战地记忆作为关键，就是读起来就它是一个关键章。那这章也特别容易阅读，读起来呢就很像在读小说一样。那这一章呢就是思考集体记忆到底是如何形成的，以及网络媒介，就是这个数位媒介怎么样提供我们理解从个人到集体的转换。不过写了英文书之后呢，我自己觉得很可惜，就是当地因为他们早期是以渔业为主的岛屿，那他们的很精彩的打黄鱼跟赌博的故事在整个民族志的写作里面有一点点被忽视了。那这样的一个故事其实非常能够呈现马祖人面对海洋以小博大的精神。所以呢，我在中文版的翻译里面呢，我将之认为，我把它认为是一个二次的创作，所以我做了一些改写。那这个改写是凸显了马祖人面对大海的赌徒冒险精神，并将之与解严后的马祖情境结合，说明冒险一搏如何成为马祖人寻求未来的力量。但是我要告诉大家的是，在这本书里面也提到，想象并不是没有边界，冒险一搏跟我们一样也经常要面对失败，但是却是岛屿人们探测未来的重要形式。在这个改写里面呢，我特别也加强了他们的气候，对气候的感受，所以呢，这样岛屿多雾的感受的，我特别也把它强调出来。所以呢，我以岛屿的雾作为隐喻，描述人们面对未来的迷惘以及不确定。因此呢，这本书不只是在谈马祖人，也是在思考台湾人当下的处境，甚至是世界上每一个角落的人。
所以最后这个奖我要献给那些总是在面对不确定却与必须与之一搏的人。愿马祖岛民持续探索世界的好奇，以及不断开创路径的尝试，能够为我们的未来点亮希望。谢谢大家。